刚起床，我的眼还有点肿。我今年不知道咋了，食欲特别不好，有的时候就吃一顿。所以到咱们这年龄啊，50岁往上啊，千万别想着减肥少吃，能吃抵抗力就强。你看我那闺蜜，她就是能吃，嘴特别壮，但是人家是超重，就140斤左右，但是人什么毛病都没有啊。哎，我以前喝这个酸奶，我还得吃一面包什么的。你看现在，我不是特别爱喝牛奶、酸奶，这个还行。你看，这个不光酸奶，有点谷物就够了。那天我在评论区看见一姐姐给我留言，她说的听我的话，说千万别节食，能吃的时候一定要吃。就这句话吧，我为什么特别能记忆犹新，听进去了？因为我有一妹妹，她在得癌症的时候，我上医院的时候，她就跟我说，她说咱俩天天想着减肥，说你看我现在天天想着增肥，我天天就是补充营养，怎么吃我还是这样，特别特别的瘦，那小腿就这么一点儿。所以我觉得到咱们那年龄，减肥真不是可取的。就最近，不太能吃了，完了就觉得特别不开心。我以前早晨起来，一杯酸奶，一杯咖啡，还得一面包，我还吃零食呢。现在，我仅限于一杯酸奶。我昨天晚上10点多就睡了，不到11点就睡着了。我6点多醒的，这一觉可以吧？你看这眼睛还肿着呢。但是到咱这岁数，好像一个酸奶加一点谷物应该就够了。我连鸡蛋都吃不下。现在，昨天晚上我刷视频，看见医生说的，说最近的什么流行的就这个病毒，什么感冒什么的，轻微的也要上医院检查。他说因为你不检查，他就转移什么什么各种病。他说就是最近流行的，你们一定要注意。而且我还善意的提醒你们，你们如果咳，不要光吃止咳药，还要吃抗病毒的药，你才能好。因为前段时间听了好多人都说咳完了什么肺炎，好久都不好，光往肺上注意了，没进行排毒。我喜欢喝这酸奶，它不是特别甜，因为它是0蔗糖添加，口感适合我。该吃吃，该喝喝。到咱们这些女性奔60了，一定要增加自己的免疫力。你家里有小孩、老人，有什么问题的话，我真的善意提醒大家，有病先就医，咱们先做排除法，真别耽误了。你看很多都是因为小感冒，自己在家治，最后肺炎，完了现在不又出现什么？哎呀，他说的那几个病吧，还挺罕见的，我还记不住。昨天刷的。对于我一个吃货来说，有想吃的吃不进去，是一种极其痛苦的表现。哎，真的特别不开心。最近我也看看病去，我是不是有焦虑症？